美国大选开票停滞，但几大关键摇摆州都是川普领先，川普现身白宫高呼胜选之夜。美国参议院改选，九位犹太议员成功连任。美国批准对台出售四架无人机，这也是川普任内第十度对台军售。马云遭到中共监管约谈，蚂蚁集团上市急喊咖，阿里巴巴单日市值蒸发800亿美元。更详细的新闻内容，请锁定新唐人亚太版间8点新闻。